让我们来尝一尝吧。好好吃哦！想知道山西人到底有多实在吗？来看看这些神仙特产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赵。被评论区强烈安利的那些山西特产，我今天终于安排上了一小部分。看了这些特产，我才知道咱们山西人究竟有多实在。所以话不多说，就让我们来看一看究竟有哪些特产吧。首先，第一个就让我们来说一说被评论区点名最多的平遥牛肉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还有人没有吃过平遥牛肉吧？不要问我为什么没有平遥牛肉外面的大包装，只有小包装，因为我们买回来当天就没有忍住把它拆开吃了。我手上的这3包就是最后的3包了。它这个平遥牛肉虽然是小包装的，但是打开以后基本上也是一个完整的肉块，而不是碎肉拼成的。让我们来尝一尝吧。好好吃哦！它这个吃进嘴里呢，满满的都是牛肉的香味。因为我买的这个呢是原味的，所以它的配料只有牛肉和盐，可以最大程度吃到牛肉的原汁原味，超级香。如果你们有机会去平遥玩的话，一定要去平遥的小巷子、小市场里面去转一转，去买那种现切的平遥牛肉。我跟你讲，那种会比这种还要更香好几倍哦。阳澄烧肝。这个又是哪个小伙伴的家乡特产呢？我买回来了哟，让我们先拆开来看一看。这个闻一闻的话，能闻见很明显的大蒜的味道。我个人还是蛮喜欢吃猪肝的，所以对这个还是蛮期待的。我看包装上面说它要将其切片，然后油炸才可以吃，所以就让我们现在来变个魔法吧。1、2、3，炸好啦！让我们现在来看一看它变成了什么样子吧。它这个炸了以后颜色会变深，然后上面的话会有一种焦焦的感觉。我们赶紧来尝一尝。它这个炸过以后吃起来也不会很硬，有一种软糯的感觉。然后吃进嘴的话，有很明显的蒜的味道，吃起来的话，满嘴都是猪肝的香味，不会有猪肝的腥味，这一点让我很高兴。大蒜在这里可以算得上是锦上添花的存在了，我喜欢。寿阳猪头肉，寿阳猪头肉可以算得上是在我吃过的所有猪头肉里面最喜欢吃的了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让我们打开，赶紧切一块尝一尝。看看这个横截面，你们看起来难道不香吗？它这个切开以后肥瘦相间，不像有的猪头肉肥肉很多，瘦肉很少，所以这一点我还蛮喜欢的。让我们赶紧来尝一尝，我已经闻见它的香味了。它这个吃到嘴里，你可以吃到肥肉满满的胶质，还能吃到瘦肉紧实的口感，以及脆骨咯吱咯吱的感觉，口感也是相当丰富了。而且它吃进嘴里满满的都是肉香味，口味也是正正好好，咸淡适中，真的很好吃。每次餐桌上有寿阳猪头肉的时候，大家总会第一时间把它一扫而空，可想而知它到底有多好吃啦。没有吃过的小伙伴赶紧去买一块来尝一尝吧，相信我没有错的。寿阳豆腐干，你们一定很疑惑，豆腐干有什么可以说的，还算特产吗？不，我跟你讲，寿阳豆腐干真的很好吃，它是那种干吃都很好吃的豆腐干，根本不需要什么调料啊之类的来辅佐，它自己本身就很香了。它吃在嘴里面能尝到满满的豆制品的香味，豆制品的味道和卤汁的香味混合在一起，超级好吃。我经常会在看电视没有小零嘴的时候选择去吃它，一块一块的，根本停不下来，超级上头好吗？糖圈，你们有吃过这个吗？我是第一次见，长得还蛮像甜甜圈的，不知道它们尝起来会怎样。它这个拿出来能看到上面有好多晶莹剔透的小糖粒，然后外皮的话有一种炸过的感觉，尝一尝。有点像麻花，糖粒在嘴里面咬起来咯吱咯吱的。它咬开以后是这个样子的，它的外皮有被炸过，所以就会吃起来有一种炸过的面食的香味。但是它吃起来的话不是很甜。如果你们喜欢吃那种炸的软的大麻花的话，我相信这个糖圈你们一定也会喜欢的。油柿子，这个看起来长得和刚才的糖圈蛮像的，不知道吃起来味道会不会一样。
它这个拿出来的话是这样的一个小糖球的感觉，上面有一点芝麻，捏起来倒是蛮瓷实的，尝一尝。这个吃起来和刚才的糖圈口感差不多，但是呢，糖圈会比这个更甜一点，这个会比糖圈的口感更扎实一点，而且这个外皮吃起来也相对更油一点。不知道是不是我刚才吃了糖圈的过，我现在吃这个吃起来有一点犯苦。它这个外面炸过的地方吃起来的味道很松软，但是里面的话就会相对来说更扎实一点。我觉得对比起刚才的糖圈的话，我会更喜欢吃糖圈一点。茶食这个看起来也是小点心的感觉，应该也是用来配茶吃的。让我们拆开看一看。该说不说，咱们山西的特产包装都很朴素。它这个拿出来以后是这样的小饼的感觉。我还没有吃到馅儿，好硬，咬起来是嘎嘣硬，里面的馅料好像就是糖和芝麻，但是我吃起来不是很甜，倒是蛮噎的，怪不得要配茶。我不喝茶，所以这个吃起来就有点一般般了。对我来说的话，它有点过于硬了。味道的话，也只有一点点的甜味，我觉得很一般。牛肉丸子面。这是临汾鼎鼎有名的特产了吧？之前我有去临汾吃过一次，我真的很喜欢。因为我家附近呢没有现做的牛肉丸子面，所以我就在网上买了这种速食包装。让我们来尝一尝它和现做的到底有什么区别吧。它这个打开以后，里面会有一个这样子的真空包装，里面有几个丸子、牛肉面以及它的调料。现在就让我们按照它包装上的说明来施个魔法吧。1、2、3，做好啦！让我们赶紧来尝一尝吧。它这样一份里面的话，有3个这样子的丸子和3小片牛肉，我都翻不见了，相对来说稍微有点少了。让我们先来尝一尝它的味道吧。它这个吃起来香香辣辣的，就是这个面因为是2次烹饪过的，所以吃起来的话稍微会有一点黏，没有现场吃那么筋道。味道的话可以说是还不错。一小片的牛肉，这个牛肉吃起来味道就是刚才平遥牛肉的味道。丸子，它这个丸子吃起来的话有点硬，可能是我没有泡透的感觉。我觉得丸子有点一般，没有现做的好吃。这个尝起来味道还是蛮好的，但是我还是更推荐你们去临汾本地吃牛肉丸子面。但是如果你们在外地没有办法吃到牛肉丸子面，又很想解馋的时候，我觉得可以买一份这个来尝一尝，加点平遥牛肉会更好吃哦。红糖饼，像这么实在的特产，估计只有咱们这边才有了吧。谁家的特产会是左一碗面右一份饼的呢？这个饼的话，中间捏起来是空心的，里面应该有满满的一层红糖。我觉得这个应该加热起来会更好吃，所以就让我们现在放到微波炉里面去加热一下。现在已经把它加热回来了，让我们掰开看一看。好烫好烫！它里面有满满的那个红糖。加热让它那个红糖有化开，有一种流心的感觉，这个看起来就很好吃，好吗？我们来尝一尝。红糖在里面吃起来甜丝丝的，我觉得这个饼子如果去买现做的会更好吃一点。我这个翻热起来稍微有一点硬了外面，但是也不影响它的好吃。如果你们喜欢吃空心月饼的话，我觉得这个饼你们也会喜欢的，它真的好好吃。稷山麻花，麻花我想大家都应该吃过吧，这个在咱们山西还算是比较有名的。让我们来尝一尝，它都已经被我掰碎了哦。这个麻花其实我已经买来放了好多天了，但是它现在吃起来还是一样的酥脆。它这个吃起来的话，能吃到一股芝麻的香味在里面。
吃起来干干脆脆的，不是很油。它这个吃起来非常香，当做早饭，再配一碗豆浆，绝绝子。最后一样油糕，有喜欢吃油糕的小伙伴吗？我比较喜欢吃泡泡油糕，这个呢需要去炸一下，所以又到了我们使用魔法的时候了。1、2、3，炸好啦！为了避免浪费，所以我们今天就炸了一个来尝尝看。它炸了以后，上面会有这种小泡泡的存在，还热乎着嘞。它这个吃起来软软弱弱的，弱唧唧的，里面是满满的豆沙馅儿。它这个吃起来，外面的黄米面很香，里面的红豆一点点的甜味，很正好。喜欢吃糯叽叽食物的朋友，一定也不要错过我们山西的油糕，好吃。如果你们想要尝一尝本期非常实在的山西特产的话，小赵在这里推荐平遥牛肉、糖圈、阳澄烧干、寿阳猪头肉、牛肉丸子面、寿阳豆腐干、红糖饼、黄米油糕。你们最喜欢吃的山西特产是哪一个呢？还有什么想让我买来尝一尝的，可以在评论留言里告诉我哦。我是带你们吃更多山西美食的小赵，那么就让我们下支视频再见吧，拜了个拜。